美业山恩曾经是我最爱的凤梨酥品牌，一向对他们的出品印象不错，见未吃过他们这盒蜜蜂糖脆蛋糕就好奇买来试下。打开是独立包装，有12块，不过奇怪的是摸上手是硬的，一点都不像蛋糕那么软绵绵。开饭来看看先，拎出来真是硬刮刮，摸上手就好像多士那么的质地，一咬下去好脆，为什么不是蛋糕来的？我看个名字以为是糖脆加蛋糕，原来是我自己会错意，它应该是叫脆蛋糕。上网看看，原来本身它在台湾出了一只叫蜜蜂糖蛋糕的蜂蜜蛋糕，因为那只蛋糕食用期很短，不适宜在台湾以外的地方卖，所以它们就将个蛋糕变种，用慢火烘干它，整到好像饼干那样。虽然同预期中的蛋糕差很远，不过它又挺好吃的，咬下去很酥脆又不会过硬，话就话是干着的蛋糕，不过不会有口干和弹喉的感觉，食落有蜂蜜味还有淡淡的蛋香，不会太甜，看成分有没有奇怪的添加剂，整体感觉不错。但是讲到回购的话我就未必会了，因为当它是饼干那么吃的话，8-90元得12块真的有点少贵，不过如果是买来送给人的话都不错，因为人家以为是蛋糕，拿出来变成饼干一定很惊喜。全新吉吉街队伍已经准备就水，想看最新科技资讯，即来吉吉街 Facebook page。